大官，这不是新闻，这是你我的口袋。忽涨忽跌，很多投资人都搞太好了，拔来拔去，要怎么操作呢？我们来看昨天下跌，今天再度出现上涨的台股，到底是谈真的还是谈假的？指数在今天是上涨了140点，收在16104点，而成交量2130亿。我们来看现在的美国和欧洲股市都呈现焦灼观望，观望什么呢？观望礼拜四 Fed 的联准会的会议记录。所以我们可以看到，道琼斯就在平盘附近焦灼，小跌0.13%。那达克目前也是在平盘上下小跌0.14%，欧洲股市同样出现了观望，德国股市小涨0.13%，英国、法国同样都是一个小涨小跌的局面。油价出现比较明显的涨势，我们来看布兰特原油则上涨了超过1%，最新报价来到12.3。新台币值得观察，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今天的新台币。今天新台币出现了升值，升6.6分，中场是收在29.556对一美元的最新报价。那么最主要是外资回头买超了，等会再来告诉你外资买什么。好，我们来看亚洲股市，亚洲股市最近和美国股市出现了脱钩的情况。前一天呢，美国股市是大涨的，结果亚洲股市下跌。昨天晚上纳达克下跌了2.35%，大跌，但亚洲股市反而出现了上涨，特别是陆股涨幅最为领先，上涨了1.19%。台股表现也不错，在今天涨了140点。那么之所以能够上涨，外资当然功不可没，因为在今天外资回头买超了。带你来看台股今日最重要，外资在今天回头买超50亿，华兴攻到了涨停板，但华兴外资是卖的哦。鸿海在今天创下了今年的新高价，台面上的铜板股就是低价股在今天活蹦乱跳，在今年29档个股攻到了涨停板，这其中27档股本小于30亿，所以中小股表现非常好。而投信现在难道是反指标吗？投信持续在买的金融股出现破底，投信在卖的航空股在今天则大涨，而汽车零件组件相关概念股则成为了当冲的主要标的，耿鼎、TVC 爆量收黑，这个族群最近成为散户的最爱。所以我们稍后一一帮您来做解读，来介绍来到节目现场的来宾，邀请到台大公卫学院教授陈秀熙老师。啊，观众好，大家好。资深分析师徐玉玲，娟姐好，各位投资朋友们大家好。财经专家来先生宪哥。阿官好，大家好。邀请到资深医药记者洪素清。阿官好，大家好。资深分析师谢宗林。大家好，大家好。财经所助理教授朱月忠朱老师。大家好。好，刚刚带您来关心疫情，在今天比较令我们担心的是今天的死亡病例，今天新增76死，创下史上新高。所以我们来看一下数字哦，在今天的本土确诊是89352，中症122，重症69，死亡数76。特别是今天是连续第二天，高雄和台北出现黄金交叉。高雄在今天的确诊病例是9792，再度超越了台北的9085。而新北仍然是重灾区，有21350例。我们再回到新闻来看，在今天大家关心的几个焦点是：第一个是我们的死亡数为什么这么高呢？而且不止这么高，是我们的病程变化太快，所以抢救不及吗？因为指挥中心说，今年以来的确诊死亡个案呢，有47%都是在3天内就过世，平均是4.2天病逝。为什么这么快？不只是大人这么快，小朋友也很快。在今天有一起小朋友6岁儿童出现了脑炎重症。台湾的小朋友为什么染疫之后出现脑炎的比例又这么多呢？好，从明天开始，我们提醒观众朋友，快筛阳就是确诊阳了。那么有人问阿中部长为什么不早做呢？他说要阳性一致率，这我的天啊！不，下面给我阳性一致率。不，我们先来听指挥中心在今天谈到76死，总共确诊了有89352位，那这是另外境外移入的有37位，那死亡的个案也比较多一些有76位。目前的中重症个案中都是就诊几天后死亡或转中重症，时隔发病后的几天。现在大概死亡到目前的数字，前两天中位数是3天，那平均数是4.2天，就3天以内好像占了47%嘛，那3天到7天的占了33%，然后最后是7天以上的，大致目前的一个分布是这样子。来问一下苏青，你接触这么多第一线的医护人员，他们有没有反应？为什么我们的病人送进医院这么快就病逝啊？
我必须说真的是他的病程非常的快，为什么呢？因为从刚才说中位数三天，大家就知道意思是将近有50%的人都是三天之内就死亡，更重要的是很多人是确诊当天就死亡，甚至有些人是死亡之后才确诊。那究竟发生了什么事情呢？有一些医生就讲第一件事情是确诊的时间太慢了，简单的说呢，医生说比如说他们在急诊有时候碰到的甚至老人家是什么，老人家可能是在家里面跌倒了骨折了送来医院，这个时候来以为说我要帮他医骨折，一验发现不得了，老人家其实新冠病毒已经感染了，可他自己不知道。有些时候新冠病毒的感染对于本来有一些神经退化疾病的老人家来讲，他可能造成他有一些看起来有些瞻望啊，或甚至造成他影响他的行动能力，所以家人浑然不知他有感染，跌倒了送到医院来才知道，这个时候不知道他已经发病第几天了，这个时候用药可能就有问题了。所以第一，确诊时间太晚。那确诊时间太晚是怎么造成？比如说在明天才要实施快筛阳极确诊，对不对？在之前你要买快筛，要到 PCR， 要到真正结果出来，可能已经4-5天了，怎么用药呢？加上老人的症状不明显，我必须说，很多人都说，难道你们家老人健康有问题，你都没有观察到？没有，医生说，很多老人症状都不明显。第一，他烧不起来，小孩子可能一烧，甚至到38、39，你会害怕，对不对？他说老人呢，烧到37.8就不得了了，可是你可能觉得憨憨啊，没下来几啊，一冰熊的啊，所以烧不起来。第二，他不冰熊的老狼少啊，贫穷生物只咳一下，所以你也觉得还好，所以他有可能是消化道症状来，你不知道，你就是一落塞，结果就是，所以很容易延误。啊，钟部长说有没有可能我们这个重症的标准太严苛了？外面人说他重症标准太严苛，因为我们要到很严重才算重症嘛。说因为重症的认定其实没有那么明确，是不是说住 ICU 啊，还是干嘛算重症？那如果说今天从中到重的变化中，有些医生就会说，会不会你这个中到重的变化没有把它厘定的那么清楚，以至于我在最恰当的时间用最恰当的药物没有这么精确的时候，就造成的整个情况没有那么理想。轻症用的药跟中症用的药跟重症用的药是完全不一样。比如说我们可以怎么样去区分中症跟重症很重要。是，所以他就说，比如说我们现在大家都已经很清楚了，就是辉瑞跟默沙东就是针对这些高风险族群，你还是轻症确诊5天之内赶快用。为什么呢？因为它最主要是让病毒不要复制，否则你已经感染很多天，病毒已经大量复制，再用它把不好啊。所以这个是就知道嘛，对不对？另外，不要是在轻症的时候就要用了，对，但不是每个人都需要。你如果是轻症里头的高风险族群，你就是那么一定要用，而且要越早越好，越早越好，一定要在5天内。是，另外一个就是瑞德西韦，瑞德西韦呢，大家就发现，瑞德西韦什么时候用？瑞德西韦这时候用的时间很妙。他们说，你如果很轻症用它也没有用，因为之前就研究说对它没用。可是呢，它有一个很巧妙的用药时间点，就是它需要氧气。但是他还不能插管，插管以后用他没用，要他已经开始需要氧气，比如说他可能开始要接那个外面的氧，不是呼吸器哦，或者是贾永杰送的那个救命神器，你可能要增加氧流量。那群人他在中症的时候可能用瑞德西韦是有效的，可你等到他插管他重症，其实用他就不好，这个时候就要用这两个，就是他说地塞米松跟塔西单抗，这两个东西什么呢？最主要就是说抑制身体里面过度的免疫反应，因为很多人会死亡是因为他身体里面太激烈了，造成自己的身体变成焦土的战场，这个时候呢后来就救不了，所以就最后重症的人通常用这个。可是你看哦，刚才我说他是抑制他很严重的免疫反应，就告诉你他其实也不算真的超级的特效药。这个时候要仰赖是什么？仰赖就是真的有时候就是支持性疗法，还有很这个很缜密的很精确的这个叫做支持。可是问题台湾现在面临什么？面临指挥中心都会说专责病房还有空房，可是大家有没有注意到专责病房有空房，可是人力够吗？如果有空房并且人力够，为什么会突然间专责护士的人力要从1:5变成1:9，甚至有一些我们都比较班的时候更多，就是说当你的人力照护比例低的时候，你真的没有办法做到那么精确的去调整它，一直去调它。甚至之前有人说，拜托之前都装呼吸器的，如果你一个呼吸治疗师两个呼吸治疗师确诊了，谁来照顾他？就医疗的人力也在这一波大幅受到影响。所以这种种的种种，第一，确诊时间太慢，第二，我们这些有些医生认为说，是不是有没有中重症的这个标准没有那么明确情况下，使得我们治疗的成效或者我们真的死亡，我们的重症死亡率很高，我们重症死亡率几乎到8%，对，5个里面有4个，对，70几%，我们的重症死亡率也不低，19%，将近5个里面有1个，所以到底这个情况怎么解决？我觉得这真的是接下来很重要，因为今天是70几个哦，我们很担心这是浪潮的起点。因为它不一定是浪潮的高点，这才是我们最在意的情况。这是浪潮的起点吗？我们等会再来问秀熙老师。刚谈的是
所有的民众，我们特别来谈谈小朋友，因为儿童在今天又新增了一起重症脑炎，儿童死亡的病程呢也非常快，很多家长说根本送进医院没多久，根本来不及救。我们也来听指挥中心怎么说。一位这个6岁的男童，这个是我们又新增一位儿童脑炎的个案。那5月21号的晚上开始有发烧到39度的一个症状，同时有寒颤跟食欲下降的一个情形。进入深夜的时候有出现这个意识变化跟一些这个呕吐抽搐的一些症状。那到医院的时候，急诊这边量到的体温是很高，42.7度，发现有这个肺炎跟脑水肿的一个情形，所以诊断是这个新冠病毒感染并发脑炎跟肺炎。那我们累积的这个儿童的重症病例目前就是总共有15例，那也包括当中有7例的这个脑炎，包括今年的这一案，死亡的儿童人数没有增加，还是5例。好，我们都要来谈谈小朋友，但是秀熙老师，刚苏青问，这是死亡潮的起点吗？理论上中重症降低，他死亡就应该要降低了，是，所以大家在看这个起点跟这个终点的时候，一定要注意这些医疗照护的品质跟治疗。目前还在上升趋势。但是儿童为什么大家关心？儿童这个就是我要秀给大家，各位，我们起码20个内底有一个人吼，你要了解这是，所以你身边我们身边很多确诊，因为我们已经来到5%了，已经快接近5%。那这个最多的是什么？18到29岁，这些都是我们一直讲无症状跟轻症，无症状这边重症的几乎没有。那你看儿童也有5.84，为什么这么高？因为他回去跟家户感染之后就会这么高，而这么高的情况之下，当今天他又跟我们的等一下看到的所谓的这样的一个脑炎合在一起的时候，当然今天就会有出现香港过去的研究在报道的时候跟西方国家不一样，西方国家的儿童的奥密克戎住院率是很低哦，但是香港为什么比较高？香港就是因为在这个是公立医院的研究，送不进去治疗。那我们台湾是不是跟香港比较像？我们现在目前遇到的问题，可能就是问题，就是可能遇到。然后在美国好像没有那么多小朋友感染奥密克戎之后转为脑炎。为什么亚洲包括香港和台湾有这么多小朋友？我们要先、我们种族的问题要留在第二个。要第一个要先问说，请问这个儿童送进去，我们在急诊系统以及所有的这样的一个拯救系这个救的系统里面有没有塞车的问题？我问你，急诊前一阵子有没有塞车？绝对有。有。这个是大家承认的问题。今天阿中部长没有承认。不。承不承认那是一回事，可是他中间病床很够，我们医疗量能很充足。中间6个小时，这是事实。所以你知道，我们只要儿童出现所谓的脑炎，他在救的过程中间，那黄金时间是非常重要。香港在这个地方出现，那人家为什么西方国家他们的儿童，难道他们儿童住院率难道只有因为种族因素？其实不一定。邱小妹的例子。我们一定要记住，我们今天的急诊系统就是靠邱小妹当时从北部送到中部，阿冠那个时候我们，所以那个例子其实在我们后来看到的这2岁的那个例子就出现这样的例子，所以大家一定要先 rule out 这个，再来看种族是不是有差异。我不认为，因为脑部的这样的一个脑髓炎这些东西本来就是儿童最容易出现的。老师我打个岔，既然谈到了小朋友住院的问题，在今天呢我们再往下来看，很多民众反映说要跟卫福部求救不如找贾永杰。他们反映的是什么？是婴儿插管急救竟然没有器材。我们刚谈的是小朋友是不是送不进去，整个送急救的过程当中是不是卡卡，那真的送进去之后我们的器材有没有问题呢？对，我觉得这也是一个值得观察的现象。事实上我印象很深刻，是在今年稍微2、3月的时候，我去参加一些儿科医师相关的研讨会，他们就观察到美国一个现象，就说美国的 Omicron 感染期间儿童住院的人数是变多的，因为他感染大量的感染嘛，因为之前其他病毒的时候他们没感染到，然后 Omicron 的时候大量感染，所以他们就发现那个时候住院人数是上升。那时候他们就讲说，如果这个情况发生在台湾，台湾会发生一件事，台湾儿童重症病房会嫌不够用。为什么呢？因为儿童在医院里面真的是相对现在的健保体制下是相对不赚钱的科，所以呢事实上很多医院都是
两级有啊得走，好，除非专门在做儿童的做这，所以他们都是能做多少就做多少，好，然后结局就是当时医生就已经预估到说有可能会量能不足，果然在这一出之后，就第一个就发现说，哎，在没有妥善调度的情况之下，儿童可能送不进去。第二个送进去之后，我们的这间儿科照护人力够吗？曾经有一个医生跟我说，他有一次啊，他那个病房啊，因为本来护理人士就很缺嘛，结果一天有两个验阳性，一个儿子阳性，所以没人。没有你，因为你要知道照顾几个阳性就没人了。对啊，因为一本来人就没多济，因为专门照顾小朋友的跟一般的，其实你不要说大家都调来调去，其实技巧有时候不大一样。所以当他说突然发现，哎，这一波哎没人啊，对，去哪里调？可以调来，但是你觉得专门照顾小孩子的这些护理人员，跟平常在照顾内科大人的病房，他的技能是一样的吗？这就会影响嘛。第三，到时候就是设备的问题，器材也不一样。对，器材也不一样。就比如说之前贾永杰捐的这个救命神器很多。救命神器，我刚才就是我一般的氧气是这样氧气罩着，对不对？然后最严重是用直接插管进去的呼吸器。救命神器在这之中，但是可以提升呼。他是说，问题那是大人用，小孩的管线要细很多啊。所以后来就发现，哎，医院说他们没有这个，哎，大家就怪了，你怎么是医院？怎么是打电话给贾永杰？怎么不是打电话给卫福部或者是你当地的主管机关？后来有一些医院就出来解释说，也不是主管机关或当地的那个的政府没有给，而是说这可能有些医生说这是公文流程迅速的问题。对于公立医院来讲，我要新采购的话，老实说没那么快，我可能公文旅行很久。嘿，我固有的能量是有的，但是当超额的能量来的时候，我今天要跑一台新的，我可能要跑公文，因为我是公立医院，这个时候我可能跟民间要可能还快一点。比如说公文能多慢，你记不记得那个时候基隆那个 case 的时候，人家那个阿中部长说，你为什么没有好好利用 EOC 呢？哦，我们不是5月6号有开会了吗？这个 EOC 要因应这一次的大传染病事件可以开放，大家可以来用嘛。他就说，可是问题我们还没有收到公文啊，什么时候公文？5月6号的会议呢，真正收到公文是5月11和12了。台湾其实这段时间呢，很多的除了医疗量能之外，我们最受冲击的是我们现在的公文。不是 email 就到了吗？你我们想象中也是 email 对不对？后来我们才发现好像不是 email 就到了。这个时代不是 email 就到了吗？我们可能按个键就到了吗？我们想象中也是这样，后来发现好像不是。这公文在目前的年代之下，还是要经过层层的，可能大家要盖章啊，要收发，要出去。所以基隆医院说，我们其实还没有收到，但是我们其实有用人力一直打电话。他们说，单一个案的情况下，自己打电话不会比 EOC 慢，这是对的。因为 EOC 最主要是大量瘫痪。之前有医生来我节目说 ，EOC 其实是加护病房，不是专责病房。对，而且重点就是它不是体系完全不同。对，而且它不是 real time， 就是说它不是即时系统，它不是即时更新，它有这个时间差。大家也知道，哎，在这个大量确诊的时间点哈，一个小时之内病床可以有多大的变化？所以你一个小时的东西，它最坏是在大量。但重点就是，这个公文的流程慢到于是乎基隆说，我还没有收到，所以我只好这样做啊。那苏英讲的那些行政防疫能量、医疗能量，就是我们前面在谈的啊。我们就是要减低这些行政防疫能量，哦，所以这才是比较重要。那你再看奥密克戎，这是最近刚刚发生的 MIS 发生地。其实老实讲 ，MIS 它有就是脑炎，就不是是一般的这个多系统多发性的，有没有比较多？很低啊。所以大家也不要一直认为，我们不要把一个 case 放大之后就觉得好像说今天儿童真的大家很危险很危险这样，其实也没有。但是你出现的这些一定要减低，刚才我们讲的行政防疫能量要加速，不是脑炎，那脑炎的比例是不是很高？脑炎的比例其实老实讲，脑炎的比例并没有比美国一定高啦。哦，所以那个就是你死亡的东西跟脑炎的东西，你要先排斥。刚才可是我们现在的70死亡病例里头，小朋友的就有5起都有爆发脑炎哎。对，可是你没有办法，而且是猛爆性，你没有办法去区分那脑炎，它可以救起来的。我现在谈的是死亡，它可以救起来跟不能救起来，会不会因为你的行政能量以及我们的这个所谓的这样的一个医疗资源受到这样的影响？这个我们先考虑这个事。那因为家长很恐慌，现在据说家长只要听到脑炎就很害怕，所以大家还记不记得我们刚开始没有疫苗的时候？都跑去打肺炎链球菌疫苗，那时候还没有 COVID-19 的疫苗。那现在呢，小朋友就担心，小朋友的家长就担心，糟了，现在只要一确诊就可能恶化，然后变成脑炎，然后脑炎的致死率这么高，就开始问说，那我要不要打 B 型脑膜炎疫苗，要吗？
这个哦，就是我讲，其实这本来就存在的。那他今天为什么你列这个表最好？今天你看两个东西加在一起容易重症，这是原来哦。那今天戴口罩这个就减少，这个就没有。你看流感再加肺炎，就是我们常常感的，不管是老人跟小孩也会重症。哦，那我们现在看到就是说这两个东西加在一起会不会造成重症？这叫共病啊。所以刚才你讲的儿童如果今天感受了这种所谓的脑膜炎，会不会跟这个在一起而引起重症？当然会啊，但是我们就要赶快就把它这个东西把它减少之后，当然它就可能不会引起重症死亡啊。但是这两个东西完全不同一样的病炎，就不要去打 B 型脑膜炎疫苗。不，两个都要打啦，因为你的小孩子如果属于那种很会得这个脑膜炎的，你当然要去打脑膜炎。很多年所以还是要去打，还是要去打，但是他不能预防 COVID-19， 这个不要说今天预防感染，连重症都不一样，这完全不一样的，因为有六型，这种有六型 ，B 型是台湾最容易发生，在非洲是其他不一样的型，所以这个部分完全是不一样。那我们听不懂。如果家长担心小朋友会得 COVID-19 之后转为脑炎，如果他是这个担心，要不要去打？当然要打啊，要打啊，这样子就搞。但是他有可能是 COVID-19， 也可能本来就很容易发生 B 型脑膜炎啊。哦，本来就有可能的啊！啊，你不能说今天有 COVID-19 来才有这种疾病啊！我讲的意思是这样啊，啊，所以两个当然都要打，啊，只是两个预防的效果不一样，所以大家不要搞混，觉得打了 COVID-19 或打了这个 B 型脑膜就可以防止两个其中之一，是没有的啦，是这样。很多人担心我们的确诊数会不会失真，有没有很多黑数呢？那么从明天开始，快筛阳等于确诊阳，有没有可能就捞出我们的黑数？我们来听指挥中心的说法。好，大家还是要明白，就像大家有很多人在问，就是说那为什么不一开始就做，哦，那确实，哦，在一开始就做的时候，你可能伪阳性的比例会相对的高。那一般来讲，一个区域里面如果采检的阳性率低于10的话，快筛阳性的一致率大概就不会超过90%了，哈。那为什么到了14%的时候我们还不做？因为各个县市差异很大，哦，那时候我还记得新北也有来提说是他们可以先来做，就是说如果先在新北做，你会让其他县市的人跑到新北来验，会把整体的医疗样人都跑到双北这边来，那压力会太大。好，我们应该让全国都达到一定的情况，好，那全国一起来做。听不这了，阿东部长讲的我听不懂，苏青可不可以用白话文帮我们解释一下什么叫做阳性一致率？简单的就是说，我们现在想要用快筛来取代 PCR 的时候，我们希望快筛跟 PCR等于的情况，就他阳他也阳的情况越高越好，这叫一致率，是比较精准，啊。对，那这一致率会受到什么影响呢？因为受到你当地流行的状况的影响。比如说，我们知道在新北哦，你仔细看一下新北地区现在累计的确诊病患，相当已经他全人口的1/10了哦。所以新北地区大概10个就已经有一个确诊过了哦。那这样子表示他可能一个盛行率比较高的地方，或者他以前呢，啊，他 PCR 阳性非常非常高的地方，这就告诉我们说这个地方哦，快筛阳几乎就是 PCR 阳，你就不要再浪费时间 PCR 了。可他就说，可是你们新北很严重的时候，高雄没有啊。高雄那个时候可能他整个阳性率很低啊，他可能整个感染率不到他们的1%啊，嗯，那些这么低的地方，如果你也把它 PCR 阳等于快筛阳等于 PCR 阳，它可能就是伪阳性哦，我们还是要确定一下，哦，所以当你的盛行率不一样，这个一致率会不一样。可是我那个时候就一直问，你知道吗？我就说你不能分区吗？因为当时北北基桃已经这么严重的情况下，北北基桃不能先做吗？你已经知道这个地方的盛行率这么高了，一致率应该很高，我们一定要全国一致吗？指挥中心不就是应该调度分配吗？一定要等到啊，大家都被严重喝，我们全国一起来吗？这是我自己盘旋在脑海中一直很久的问题。但老师头要有个问题，现在坊间大家都说，为什么过去啊吃辉瑞口服药一开始啦，所以叫我们吃10天，那你们现在呢叫我们改吃5天，是不是因为我们政府药不够，本来爱讲10天，叫我们现在讲5天，结果最近陆陆续续传出吃了辉瑞口服药之后竟然还复发，是不是我们没有把整个疗程给做完？是的，但我先讲，这起 case 没有那么多啦，只是有病例报告出来，你看他服了，本来他服了药物之后病毒量就下降，啊，就好了嘛。
但是，啊，现在疫情才刚起码五天，哎，不是。啊，本来五天就好。是咱药无够吗？无啦，不是啦，不是安尼啦，药啊有够无够，那是另外一回事。但是我讲，不是因为伊的病程要用五天啊，十天，伊普通五天就落来。但是这个 case 就是讲，伊有气喘，有慢性病，诶，一挂人，伊有可能用了，哦，啊，就个迄个病毒量个窜起嚟。啊，这个时候其实是要调他的病毒用量啦。哦，所以这也要靠很多经验法则啊，不是说今天每一个人都这样，这个 case 其实不多啦。所以因为你要节省用药，不然你十天一直用那个药量一直用，哎，跟我搞，对不对？几乎你要嘛就贵嘛，所以这个其实不是这样，但是药有没有充足，那是买的，那是另外的，药本来要买。我现在讲一下，两剂疫苗没有打了多少人啊？冠460万呢，这些人如果感染了，他会不会变重症？重症会啊，所以我认为。都要按照这个体去分配药物的量，才会是足够的一个标准。好，大家努力来抗疫。洪启介回到台北股市，带您来关心的是台北股市在今天呢，虽然出现反弹，但很多人说台股难道散户都已经溃逃了吗？散户一溃逃，台股就反弹，其实也蛮讽刺的。因为台股的散户指标通通出现四大皆空，包括什么证券划拨啦、融资啊，只要跟散户有关的指标，现在是四大皆空。那因为散户指标四大皆空，结果指数就上涨了吗？但到底谈的扎不扎实呢？在今天虽然收复了短期均线，不过我们担心的是礼拜四联准会的会议记录报告，所以我们赶快来看外资。外资今天回头买超了50亿，新台币也升值了6.6分。华新却是站在卖方的，鸿海在今天创下新高。华新以及鸿海在今天分别是成交量的第一名跟第三名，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外资的动作，外资心里到底在想什么？来，宗麟帮我们解解。外资在今天大买了航空，买长荣航海、华航，买了鸿家军，买了鸿海跟群创啊，其他就比较没有代表性了。不过也买了一点联电，好，这是外资买的。但是今天最热门的股票往下来看，宫格，今天其实盘面呢最热门的股票的这两支啦，对吧？嗯，对啊，对啊，对啊，这两支。华兴跟鸿海，所以好好来谈谈。我们先来谈外资今天没有买华兴，是卖华兴，但华兴股价攻高量等涨停板，很奇怪，对不对？外资今天大卖哦，卖华兴，结果呢股价涨停板，哎，是怎么解？其实我相信我每天在，我把华兴调出来看一下。对，我相信其实我每天在看那个外资哦，其实我认为外资，因为外资就台湾的那个法令规定来讲啊，只要钱从外面进来就外资了，所以呢，所以真外资假外资基本上你很难去判别。那很难去判别的话，其实我在这边我教大家一个判别方式啊，因为真的外资哦，其实他只认识台湾50跟中型100啊，其他很多他都不认识啊，所以只要100，我问一下哈，卖华兴的是真外资还是假外资？假外资。小外资，我先跟大家讲，当然第一个就是中型100跟台湾50，这才是真的。那第二个什么？第二个就是你每天在看的时候，你要去看什么？看这个券商的进出，真的外资在开单，对，真的外资在开单，一般来说他一定会开3家以上，他不会只开1家，而且这3家以上是要扣掉什么？扣掉一些短线当冲的哦，比如说什么？比如说像这个摩根大通，这个是外资对不对？但是现在他被那个。被某家丙种占据了，这个是丙种进出的，然后这个摩根大通已经是丙种了，它有一卡很大的丙种在那边，已经是高丙工会的了。对，所以这个高丙工会你会发觉，他每次都跟谁在一起？那像这种统一土城不用讲，那就是主力啊。对对对，假外资、啊，也就是这个基本上有一卡很大丙种在那边，那还要去看券商进出。然后瑞士信贷它是一个 hedge fund， 所以就是你要把这些扣掉。那这个瑞银的部分它有什么？它有那个嘉义的资金，就是小虎队跟嘉义的资金卡在这边。瑞银是嘉义帮啊？没有，它有一些是嘉义帮的。对，因为之前嘉义帮对虎尾帮这边，它有一些资金卡在这边。所以你每天在看的时候，你要把这些如果说先扣掉、哦，有三家以上才有可能是真的哦。比如说像我们如果说以华兴来讲，一家、两家、三家，对不对？对，四家、五家、六家。你这样看就六家的，扣掉那三家，基本上三家以上。所以昨天买的应该怎么样？应该比较是真的。那今天卖的，那今天当然就是投信整个，因为昨天外资拱上去，今天投信。我们给观众朋友看一下，华兴，然后下面的筹码放外资和投信，好不好？我们放两个来做比较，我们就会发现今天其实是土洋对坐。对，今天投信大买。外资站在卖方，对，投信站在买方。对，那外资卖，我们刚刚是不是看了一些短线外资，对不对？就我跟你讲。我为什么一开始跟他说，基本上应该是短线外资买的，因为我们刚点名那些什么，我跟大亨那个高那个跟瑞星大，短线外资就是主力外资啦。对，就是他们今天都卖掉了，而且他们卖的价位在哪里？一般来说，这种短线客他们都什么时候？他们只要有赚就卖掉了，应该是一开盘，只要开盘离那个扣掉手续费有赚一点就卖掉了。所以如果说你去看今天那个他们卖部的部分的话，你会发觉哦，都卖在哪里？卖在41块多。那华兴今天开盘开多少？
开市是 1.75， 也就是说什么？这亏盘的豆料啊。哦，懂我意思？就是一开盘了、啊，一开盘就倒光了，一开盘就倒光了，所以后面要拉就很快了。对，后面没有这些短线客的事情，后面就是投信拱上去的。所以呢，所以如果说你这样的话，就是昨天刚我们看的像那个什么摩根斯坦利，基本上是没出的。好，所以既然要讲华兴，我们好好来讲一下。那华兴家族呢？华兴集团呢？最近华兴集团其实多档都表现很强哦。除了华兴之外，金城科是涨的，华东是涨的。金星还大涨了 4.73%， 整个华兴集团在今天表现得很好。对，那刚刚既然你谈到，可能在买卖的过程当中呢，不见得这是真正的外资，有可能是主力，对，甚至有没有可能是交家，有没有可能是公司派？现在市场分传说交家出手来。出手，其实我认为也该出手啊。为什么？因为公司转型，其实大家都很认同公司转型啊。比如说华兴转型嘛，对不对？那除了华兴以外还有什么？金星嘛，它是做宁德时代的电池管理系统，哎。还有什么？新唐这个32位元的车用 MCU， 它是中国大陆基本上是算 number one 的。然后呢，还有这个金城科，它的这个板子跟谁拿？它板子跟金城科拿。所以就是说什么？就这个集团里面，它很多都在转型做电动车啦。那转型做电动车的话，电动车的趋势啊，那趋势的话拉一支，一般来说啦，市场上都这样子的。你拉一支我就怎么样？我看到这支在拉，我赶快追别的。所以其实他做账哦，做账他只要做一支就好了，有几支啊转不动。大概就这一招，大概就这一招。所以我认为这个部分呢，因为六月份要做账嘛，所以应该是还可以期待。好，所以来投一下票，华兴到底应该站在买方，还是应该站在卖方，还是看戏就好哈？卡关刷跨背修它就好了，因为现在从今天的筹码来看，是外资和投信在对坐，所以各位怎么看华兴？请举牌，焦师傅真的出手了吗？焦家真的出手了吗？哇，股票圈呢，宪哥，因为华兴他今天公布一个业外收入80几亿哦，他第二季会进来，虽然利多还没有出尽，虽然是业外的，但是今年真的表现出来的成绩单很好看。那以华兴焦家过去焦师傅在炒股票，我还讲黑波一杯两杯哈，没刷了，消没刷了，焦家就搞走的啦，但是真的已经出手做了吗？如果没有出手，那后面才更可怕。如果没有出手，才更可怕。反正伊呐出手，无可能跟他做一两天了。无可能啦，哎啦。哦，那可以适度追加喽。对，但是因为有假外资、真外资嘛，哈，现在刚刚在讲的，所以这个中间它会有震荡，所以你也不要说一开高你就去抢，还是稍微看一下9:05以后再看一下，观察一下再去买这样。好，说到公司派，那长荣集团的公司派现在又在做什么动作呢？兄弟戏强今天又要再来更新了，就像8点档连续剧一样，每天都在更新了。我们追剧每天都在等，对不对？等它更新版，长荣集团更新版也蛮快的，在今天又更新了。更新什么呢？长荣海运公司现在拿出了一份证据，他说我们透过 EIS 巴拿马公共登记处这一份政府认证的文件显示，张国华才是真正的常任董事长，就是之前大家所说的永久董事长。那么为什么在今天哥哥派要拿出这个证据呢？因为从昨天弟弟派开记者会开始，到底谁是真正合法的常任董事长就吵闹不休啊。其实这件事呢，从之前就开始吵了，很多人在问长荣到底谁是永久，也就是常任董事长，应该说巴拿马长荣国际了啊。这件事很重要吗？到底有多重要？为什么重要到不止为此开了临时股东会，还为此开了记者会？对，那这一次的兄弟戏想可以说高潮迭起，高潮之后还有高潮。什么？现在整个重中之重都集中在巴拿马长荣国际呢？因为长荣集团上造的资产里面，真正的控股公司就是巴拿马长荣国际。我们来看，那巴拿马长荣国际有5个股东，平均20%，其中张荣华先生这个部分现在叫做未定，因为遗嘱还没有分配。那最大的股东4个股东都平均20%。那最主要，巴拿马长荣国际它控股长荣海运2603
7.43%，然后长荣海运又控股长荣行15.44%，控股长荣的一个中债保8.45%，长荣储运40.36%，所以一关的揪起来，整个等于是长荣集团的超过半壁江山都是你的，所以这栋那无增无减，啊，你真正头壳都歹。啊，你为了了解，所以谁是巴拿马长荣国际的常任董事长就很重要了。好，那现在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哥哥说当然是我啊，你看文件显示，证据显示就是我。对，但弟弟派说不是你，因为当初呢在程序中就出了问题，而且我们合法召开了临时股东会，我们选出了另外一个，那哥哥说你们选的那个是不合法的，擦来擦去我真的是不傻傻。对，那现在是双方哦，各变成双包嘛，董事长，那个常任的董事长变成双包案，对不对？对。我们先来讲弟弟这边的质疑，就2016年，就是张荣发先生过世之后，到底有没有召开会议来推举张国华为常任董事长？第一个，我跟你讲，两位弟弟都不在，我们都没有在。那既然我们没有在的话，那你这样的话就是假的嘛，对不对？那第二个，你说用四位遗嘱的执行人来推举哦，你说用四位遗嘱执行人推举，哎，问题是我们四个人80%的股份，我们都在，为什么还要轮到那个遗嘱的执行人来推举呢？那这个问题又来了，刚刚你说弟弟派说，对，我们都没有到现场啊，没有啊，好，安内这样，安内的功算利利息合法，哎，问题是哥哥派说拎五到现场，哎，这是在叫鬼故事吗？这是灵异节目吗？不会，哥哥派说张国明、张国正当天都在现场。2016年3月24日就任巴拿马长荣国际的常任董事长，他说是符合章程的，而且两位弟弟都在现场。两位弟弟说我没有在现场，我没有到场见证。啊，金马喜，那你很简单嘛？你说我们两个有到现场有开会，那你有开会记录啊，有我们现场的签名啊。如果有的话，你提出来；没有的话，你就涉及伪造文书。另外还有一个就是小 K， 小 K 说：“哎，你说你有开会？从2016年张荣发先生过世之后到今年的5月10日，我从来没有接到任何的股东会的开会通知单。”那既然这样的话，那你一定是假的，根本就没有开会，是你们跟四个遗嘱执行人私相授受。那既然这样的话，那你张国华，你虽然现在登记为常任董事长，那这个常任董事长就是一个违法的。那哥哥这边就要提出证据啊，对不对？我第一个提出证据。好，那我的证据就是说，你刚刚讲的3月24日有啊，我开会的时候两个弟弟都在啊，而且我还指定张国明为董事，这是第一个他提出的证据。他的意思说他们两个都在，对，然后他们两个也同意选我做董事长，对，而且我还指定他做董事，对，没有，他是用四个执行人推举他做董事长，那弟弟没有提出异议，没有抗议，没有提出异议，这第一个。那我当的董这个常务董事长以后，我就指定我的第二个弟弟张国明他也当董事，我是常务董事。那如果弟弟真的在现场，那遗嘱委托人呢？指定是由张国华当常任董事长。那弟弟在现场也没有抗议，也没有不同意，那就等同于他同意啊。对，但是就是弟弟就说：“那你拿出那个会议记录来嘛？”没有嘛，哈。那第二个哥哥再提出另外一个证据说：“有，我还有选任张国明为整个巴拿马长荣国际的秘书。”从2016年以来，他也签了很多公文。那这个公文里面，我就是常任董事长啊，所以他提出个英文版的刚刚那一张，就是说代表说，你就知影嘛，你知影我是常任董事长啊，你是秘书啊，你也签名嘛。那这个是英文版的，所以双方现在各执一词了。哦，公说公有理，婆说婆有理。那其实坦白讲，我们第三者，我们也不知道哪一个。那现在第二个争议点就是哥哥派这边质疑的。现场有没有监视器调来看一下，到底有没有在现场啊？对。好，另外呢，到底第一个是在讨论到底张国华之前在2016年那一次，他有没有合法被选任为常任董事长？第二个争议是，那么不管这过程如何，
现在弟弟说，那我就合法召开临时股东会，對對對重新选。哦，伯冠一季你忘了伯冠，我就要重新选。所以在5月10号呢，弟弟派就召开了临时股东会，就重新选了。选了谁呢？当时选了张国民，对不对？选了张国民做常任董事长。但哥哥说，你那一次的股东临时会是非法的，是不合程序的。那我们再来讲弟弟5月10号的那一场到底合不合法？好，那这是哥哥派的质疑，也是最近我们看到消息很夯的双方推举等等的事情。那哥哥就说，你们那个召集是违法的，那弟弟派当然要提出反驳嘛。弟弟派说，第一个，我依照公司的章程，我有发开会通知单，包括张国华，我也有给你开会通知单，是你自己不来的。那第二个，我全程录影，所以我们三个弟弟，大黄、二黄，我们三个人同框的录影都有。第三个，我上个礼拜已经递出申请表了，我已经送到巴拿马去了。那哥哥派这边当然就是质疑啊。第一个，你是伪造的，你伪造的，因为你没有按照公司章程，所以既然是伪造，所以就是不合法。那他的意思说，公司章程呢，你照理来讲应该由遗嘱的执行人来指定，或是遗嘱的委托人才可以。那当时我是遗嘱的委托那个执行人，他指定我的，所以我才是合法，你们都是非法的。而且哥哥说他合法还有一个根据，就是我们刚刚新闻所谈到的，他今天提出了一个新的证据，他说我在巴拿马已经登记了，对，政府已经认证了，对，另一起巴拿马政府搞北苏啊，对，这他提出这个英文版的，就是巴拿马政府的所谓的像我们经济部的工商登记的名册里面，我就是常任董事长。但是如果弟弟说，欸，依照读书读果理论，你前面如果回法，那后面也回法。所以现在其实这个部分定期这么久啊，2016到今嘛。对。啊，你若认为他是非法的，中立都没出来欢迎，没出来抗议，没出来做任何的处理，啊，到今天你才说他这是非法，这也感觉奇怪。啊，所以现在就剩张国伟说我都不知道，啊，所以他也在提出异议，这是他们目前的第二个争议。那第三个争议，就牵动到地表最强的姐夫了。地表最强姐夫到底是加分还是减分？在他们兄弟阋墙的过程当中，是让他们更有机会把这件事情圆满处理好，还是把这事情给弄拧了呢？对，那哥哥派说，家务事我们大家兄弟坐下来谈，不要让外人来插手，哦，这是第一个争议嘛。弟弟说，姐夫不是外人，是我们家族大家很敬重的人。那真正的外人就是那一些所谓的遗嘱执行人，那一些外人应该把他摒除掉，然后我们整个来解决家族的纷争，这是第一个。那哥哥另外一个质疑说，其实这个姐夫啊，他公关能力很强，但是公司治理的能力不足啊，这个不是我讲的，这是有凭有据提出第一个证据。就那时候股票在夯的时候，民国78年的时候，那长荣集团本来做海运的，他也说要成立一个长荣证券，而长荣证券是由郑生慈那时候担任长荣国际的总经理。他说，哎，跟张荣发先生讲，因为那时候他那几个兄弟都在公司里面没有很受到尊重，就对，那就跟张荣讲，我们来成立一个证券。他说，好好好，我最近弄股票行啊，那股市嘛，哎，你话笑的，长荣的股票 Q 个96块呢，涨涨掉呢，而且成立长荣国际长荣这个证券，那长荣证券你一定要挖大户啊，里面有大户怎么办呢？还有林口许、易航成，哎，跟林口许。还是这出名的主力呀？对对对，要第一代，第一代哦，易阳城，易阳城。所以长荣集团呢，几乎讲啊，不然可以做总家。对对，那个也可以交金。然后啊，当然爱招赌客嘛，哈，所以他找了易阳城。做不起来嘛，啊，这两个来的时阵，结果被检察官发现到，他利用长荣的5家子公司提供7亿的资金，让他们去炒作南港跟泰丰，或是不是股票为那个12682。开始奔跌的时候，那个南港跟泰丰出现了违约交割。那违约交割，照理来讲，你就要赶快要上报嘛。是。结果他不敢上报，他帮他代垫股款交割，结果被查到，啊，这代志大条啊。后来在第二年，就是他1989年成立，1990年违约交割，1991年就草草结束，成为台湾有史以来最短命的证券公司。所以说，你说你有什么经营能力？这很明显的官方认证的，这是第一个。
第二条呢，就是说，张荣发当初就是看中他的公关能力，那对他的经营能力就一直觉得很质疑。那因为他挂名就是长荣国际的总经理，叫他专门去找什么，在做好政党关系。那张荣发非常看好陈水扁立法委员，所以陈水扁那时候有36名的助理，通通由长荣买单。那真的他压对喽，他的眼光真的很对哦。后来又是市长，又是总统，哇，不得了的，跟他这条的关系的假霸。那除了这个以外，他这个陈水扁的一个关系拉得很好以外，连陈水扁的政国会的所有的人脉都拉得很好，连后来的副总统李秀莲的人脉都做得很好，你就知道已经的半烂的功夫。李秀莲当选桃园县长第一次嘛，他完全没有这个执政过嘛，所以他最烦恼的就是桃园有一个垃圾山呐，怎么处理的？嚯，外公郑先生，我替你处理。我要替你处理。那他也很厉害，他马上成立一个叫做新农公司，新农企业专门弄焚化炉，帮他把垃圾处理好了。哦，垃圾处理好了，很好啊。另外还有一个什么，那个有毒的废弃物啊，因为像医院啊什么那些有毒的废弃物，你有没有办法处理？有，他又成立一个水美工程，也因为他那个焚化炉把垃圾都处理得很好，桃园人都哇赞赞赞赞赞。结果张荣发也说，我这个女婿还不错呢，就想要把长荣钢铁要交给他，但是后来又退一步想说，跟他安尼嘛唔对咧，啊这地吼，伊公关独立啊，但是治疗公治理公司这普通普通两年啦，吼，安尼后来就纠起来，那那无长荣钢早就好伊啊，因即摆哥哥外公，那无长荣钢即摆就伊遐啦，长荣钢就没有六月十号记错，对，好，我想这个兄弟戏强的这个戏哈。应该是长寿剧啦，哈，一直播到明年。好，我们来看航运股，我们特别提醒，昨天也提醒，最近是超级股东会哈，所以航运股的股价呢？好，那明天是万海，后天是阳明，下个礼拜长荣嘛，哈。那我们先来看万海哈。那万海其实我们来看 K 线图，就是万海它目前来讲也是在季线之上哦。哦，在季线这样守得很好哦，所以你不要看那些假外资这么在那边拼来拼去，整个拉拉锯锯的过程里面，能够撑在这边已经很厉害了。我们也来看明天的那个后天的阳明哈，那阳明最主要哇就是台华嘛，台华最近股东会议讲三个利空变成三个利多啊，本来比如说俄乌战争，大家认为讲啊以后无啊啦，无好啊啦。现在变利多啊！你以后一定要重建啊！即马拍开海威士，乌克兰规个满目疮痍啊！第二，中国解封以后一定会有需求，怎么会没有？第三，美国开始要罢工啊！那么大家看有诶，这利多吼，三八火呐，点落去个就砰砰叫，我讲干明年去啊！所以已经两年来无问题。我们来看长荣，长荣也是一样。那长荣呢？他你看这一条季线已经一盖、两盖、三盖，在那边拔河，游来游去，游来游去。这代表啥？筹码底价就慢慢啊，卸个清气，卸个清气，别跳去就足简单的呀。那今天为什么航空比较强呢？因为韩国又讲了6月1号开放，哦，台湾就大家讲，我无出去袂使，我用要气消啊，已经关到用要气消，台湾人咧做来佚佗的你啦，所以讲今仔日航空较强，但是咱嘛是爱注意啦，因为航空较强啊，剩半年尔吼，要拼也是有限啦。所以这时候到底应该买航空还是应该买海运呢？认为应该买航空的给圈，认为应该买海运的给叉，请举牌。最近到底应该买什么呢？航空的给圈，那休息老师你讲，我讲海运，你要海运，好海运来。哎呦，1、2、3、4、5、6，6票都选海运呢、玉玲。好，我认为呢，这一波的航运呢，它是在走长多的架构，所以我认为能够抱的久就能够赚的比较多。所以这个时候可以买吗？可以，拉回来可以逢低布局。带您来关心重磅财经消息，这是阿多的音标吗？这是阿里郎的音标吗？为什么这么巧？拜登的亚洲行第一站到了韩国，到韩国之后，第一件事情先去参观三星的3奈米厂，同时连李在镕都陪同哦。一参观完之后，三星马上宣布要启动大投资，而且他启动大投资还表明了说，我就是要剑指追赶你台积电。难道三星跟拜登有什么暗盘交易吗？他们彼此之间又做了什么样的图谋呢？老师，哦，这根本不是暗盘，就是摆明就是做给你看的嘛。这是明盘了哈，对，暗盘了，剧本都写好了嘛。你想，拜登堂堂美国总统到韩国第一站不是看总统，是看你三星，这多大的面子，显然就等于说，
你三星呢，基本上就是我国家乃至于经济，不只是美国，同时也是韩国的这个安定的力量。所以你看到从正面来看，哎，好像很不错。可是，哎，韩国自己的首尔大学的教授跳出来讲了，感情加拢好哎，不一定哦。好，你要考虑到中国的感受是怎么样？哎，就数据上来说。韩国去年的半导体产品有六成是卖到中国去。那我们也知道，以前韩国是在中国跟美国之间就做长头厂，我谁也不得罪。可是你现在三星做了这么大一个动作，你摆明就是要往美国靠了嘛？那中国的想法会怎么样？中国会不会不爽？你今天往美国靠，那以后你别想跟我做生意，会不会有这个副作用出来？这是我们后续要去观察的。好，那我们再回到三星哦，你看到三星真的动作频频哦，就是刚开头说的，就真的就是冲着台积电来的嘛。第一个，我们回到它的投资里面，扩大对美国的投资。之前我们讲过，170亿要在这个。在德州建一个新厂之外，他原本在德州的奥斯汀就有一个旧厂，他现在传出来的，我这个旧厂我也要 update， 哎，要投资多少金额？他没有讲哦。那再来第二个，昨天传出来最新的消息，他要跟欧洲最大的斯特兰迪斯这个汽车厂在美国新建一个电池厂，这个投资初期就25亿美金，之后会追加到31亿美金，哇，这又是一个很大的投资案。好，那再第二个呢，他当然要去抢台积电的客户嘛，我们最清楚的就是高通的部分。好，高通现在它这个骁龙第八代的这个部分呢，基本上是已经到这个三星这边去投产了。好，那再来还有特斯拉，不只是这个智控晶片，连它的包含固态硬碟、DRAM 等等一大堆周边的电子设备，也都是在三星这边下单。那再来还有就是，他还要去挖台积电的墙角，也就是说，原本就是台积电的客户的人，我挖不过来，但是我可以换一招，我买你的股票，甚至把你整家公司买下来，成为你的股东，这样有没有办法？哎，这一招就狠哦！现在市场已经点名，包含德州仪器、包含瑞萨、包含恩智浦、包含英飞凌、易发半导体等等，原本都是台积电的客户。如果三星真的去入主，甚至买下这些公司的话，那台积电的客户会不会因此就跑掉了？好，所以这是我们要去注意的问题。那当然，站在台积电啊，台积电当然也不是好欺负的啊。台积电说，不要紧啊，哈，我老邢仔仔来，你有那么厉害吗？来，我们来比几个数字哦。技术方面不用我们多说，大家都很清楚，台积电是遥遥领先三星的。虽然现在他号称说，哎，我三奈米比你快喽，我超车喽，可是我们看到现实的问题。台积电的毛利率，我们都知道，过去再怎样基本上都50%起跳。可是三星的毛利率是多少？大家可能比较少注意到。好，如果以最新的一季来说，是17%而已哦。台积电是50%，为什么三星的？哎，他也做这么先进制程，怎么可能他的毛利这么低呢？原因在什么？因为他跟台积电抢客户嘛，所以呢。低价抢单，一样等级的制程，我只6-7折的价格。阿美打紧哦，良率我们都是常在抢这个半导体良率嘛。三星居然可以说，哎，我给你的晶片里面如果有坏掉，我都没剩钱。天哪，你看这是问题是三星的良率到底是多少呢？来，我们再给大家一个数字，台积电现在最新的是4奈米啊，3奈米要下半年嘛，哈，台积电的4奈米良率是70%，可是。三星的部分杀了5%，那最新的3奈米的部分，甚至只有10%到20%的良率。如果用10%，岂不是90%都收不到钱？对啊，所以你说啊，这行李几倍那走，难怪它的毛利那么低嘛。那我拿那天这行李也嘛。好，那当然对台积电来说呢，好，我不要跟你抢客户，我有这个本事，客户自己就上门来了吧。我们看到恩智浦发表它最新的5奈米的车用晶片。他以前对车用晶片的概念就是，哎，用成熟制程就够了嘛。可是恩智浦现在居然发表全世界第一款5奈米的汽车安全晶片哦。好，我们给大家一个表里面，你就可以去了解到，在这个图表，我所抓的这个图表里面呢，你可以看到，真的不是说什么晶片都可以用低阶制程、成熟制程就好。譬如说比较重要的，譬如说什么安全气囊的部分啊，防锁死刹车系统啊，或者是引擎的管理、电力管理这些有安全性重要的部分，其实都要高阶制程。所以现在恩智浦做出来这个就是汽车晶片里面最高阶的，那他要找谁有安全性？阿里、三星、良率要给我，当然要找可靠的台积电嘛。来，钟林帮我们来看一下台积电。
所以很显然的，三星跟我们台积电要进行什么呢？扩厂军备竞赛，况且显然内嘛，他又要大投资，啊，那台积电呢，无输一，那输人唔输丁，恐怕在这个资本支出的部分也会年年增长。所以其实从今天盘面来看，它的周边、它的设备涨得比本尊来的强。它的本尊没办法，就是外资要提款嘛，但是它的周边真的很强哦。我记得我们之前跟大家提过，升阳半导体今天量对，我们之前跟大家提过台电两个重点，第一个重点是什么？先进制程，对不对？先进制程就两支，它下面的子弟兵晶材跟创意。我们先看一下创意好了，娟姐，那个创意不是反弹哎，创意啊，3443，你那 K 线打出来，你会发觉啊，这个叫反弹吗？拜托的跳挑战回升哎，这已经回升了呢。然后呢，第二个重点是什么？战争晶圆，战争晶圆就三支嘛，中沙啊，中沙也好强啊，中升阳半还有什么？还有一支星云。你看这一波大盘在跌，它都没有跌到，对啊，都没跌到呢，对，都没它的事情，也就是像今天升阳半涨停啊，当然就投信大买嘛，传出说五月营收是创新高的。那三两半拉上去怎么样？拉上去就开始中杀。但是如果说真的要做的话，我会认为啦，明天三两半可能会稍微震一下，比较安全的话应该看中杀，因为中杀。看中杀、啊。对，因为中杀。可是中杀整理完了吗？虽然它比大盘来的强势，但它一直在整理耶。哎、欸，娟姐，它快创新高，你知道吗？哦。它快创新高了，会三两半创新高，中杀基本上应该会跟，而且下个月是投信做账嘛，这支股票投信很多，所以应该还是可以留意。那台积电呢？我们也来看一下台积电。好，我们先来看盘中走势、台积电本来在盘中曾经一度大涨8块钱，中场是上涨4块钱，涨0.77%，涨幅当然没有非常凌厉、但是不是已经脱离危险区了？基本上，先来看一下。我认为脱离危险区，但是这个地方因为大盘的量，因为之前我还听过分析师喊到四字头，应该四字头就是压身家买了啦，哦，就算我们就算下去也不会下太多啦，别回啊来背的跌啦，就算下去也不会下，但是这只股票还是说真的，这股票真的要长线看，因为短线量不够，它不会大涨，它就这么一直盘而已，然后可能应该是下半年，就是我们如果买台积电，就是要跟它天长地久了，对，天长地久，啊你也别看海枯石烂，对，别看今年的是伊的周边，它的周边比较强。好，我们回到台股，今日最重要带你来关心的是，难道散户退场，主力重出江湖了吗？我们刚刚除了从华新身上看到了这样的迹象之外呢，其实还有另外一个现象，是在今天同板股涨翻天，29档涨停里头，竟然有27档的涨停股，股本小于30亿，主力真的重出江湖来抄底了吗？所以我们请玉林带我们来看。这些铜板股涨翻天，我们到底是追还是不追？好的，今天呢在盘中传出一个消息，有中小学的股票提早放寒假了，所以今天游戏股辣椒、华裔、玉泉呢，哇，直接在10点放暑假，对，放暑假直接攻上涨停板，但是盘后开始出现了消息的澄清，没有这回事，所以我认为呢，游戏股它算是一日行情。那我们可以从这里有小于30亿的这个个股里面呢，你可以发现到这个主力其实蛮弱的哈，因为都是弱的主力，因为弱的主力都是拉尾盘，有没有？这个不是要强的，因为强的在开盘的时候就直接攻了，这两只都是比较弱的，所以我建议有量小的股票不要乱追。那玉林因为大盘的成交量不大，对，再加上从很多迹象显示，主力恐怕真的已经开始抄底了。对，所以我们往下来看，我们来看宫格，中小型股是不是现在盘面的重点？对的，其实呢，中小型股票最好是要找寻基本面、技术面、筹码面三面都能够看好的。好，我们可以看到刚刚的升阳半导体已经创新高了，升阳半导体它算是再生晶圆当中的一个领头羊之一。那升阳半导体创新高之后，它可以带动谁？带动刚刚呢钟林哥有特别讲到是中沙。对，所以我觉得中沙呢能够复制呢升阳半导体之后再创高的模式。那这两只呢为什么把它放在一起呢？因为他们都是在做高尔夫球的代工厂，而且他们是对于外销他们是收美金的，所以是有利的。所以在巨明创高之后，我认为接下来明阳也有机会再创新高。它今天已经涨停了，它今天对涨停板，但是还没创高，所以它能够跟着它一起来创高。那再来呢，今天的亚细呢，因为它是做半导体零组件材料的通路商，那这支股票已经创高了。创高之后我们来看一下这一支股票高利呢，在紧接着接下来外资转买投信连三买的一个过程当中，也有机会来做创高的过程。好，那我们来投一下票，这样的盘是不是应该要看大做小，也就是大不如小，中小股适度追价行不行？请举牌，现在是不是中小型股的天下呢？1234票圈。刚刚玉林特别带我们来看中小型股，在今天中小型股非常活泼。问题是中小型股过去我们的习惯看投信，
现在还能看投信吗？投信会不会变成反指标呢？投信最近买的金融股频频破底，投信卖的航空却出现大涨，所以中小型股还要看投信脸色吗？我们稍后来做解读。好，这个阶段新加入讨论的来宾邀请到财经所助理教授谢晨彦。阿官好，大家好。冠军操盘手杨云翔。阿官好，大家好。万宝投总监蔡明章。大家好。蔡总帮我们来看，现在中小型股还要看投信吗？因为投信最近跟他没啥准的哈。投信今天买华新倒是表现不错了哈，在今天亮灯涨停板，但是外资是站在卖方的。投信今天买的鸿海也不错哈，那其他投信还买了旗宏、人保、大连大、台泥、宏基、金源电、月光投控、投控。好，这是今天的买超。问题是，如果从趋势来看，投信最近金价不准，第一季季底做完账之后，好像脚步很凌乱哈。他的越买就越跌，比如说他买的金融股越买越跌，但他卖的航空股一卖就涨。啊，那景物只跟散户差不多呢，哈。好啊，这个投信也是这样啊。投信应该波段操作了，波段操作最重要的就是要把产业景气做好。那我教大家为什么投信在这几个族群呢？是反指标 QOQ 啊，也就是说以国泰金、富邦金，因为受到防疫保单的理赔，还有他们现在金控在海外的投资哈，没谈啦哈，是，所以呢，第二季就这一季的财报哈 ，QOQ 就是比第一季金控金融股会衰退。会衰退，不是？那投信不知道吗？投信为什么买呢？不啊，功课不做后啊！你不要看啊，有时候研究不对，一大堆人哦。嗯，这个钱多，有时候人是傻的，哎，人傻，哎，钱多。所以你看哦，他没有想到，这些金控呢 ，QOQ 呢是衰退，利过一礼拜，因为这些金控很多都有投信，然后他们就自己要帮自己护盘，我不晓得、哦、还是有这个政策护盘、哦。那同样的哈、哦，在 NB 的部分，宏基已经亲口承认哈、哦，库存异常的高。是。哦、那我再补充一档哈、哦，最老实的3515的那个华勤啊，非常好的公司啊、哦，去年 EPS 大赚了19块，板卡啦，就是跟 PC 绑在一块的。今天哈、哦，他老实讲话说，老实讲啊，他说。这个 PC 的砍单景气不好，连续两季，连续两季，所以等于第二季跟下一季通通都不好，第二季、第三季都不好。对，好，所以我们再回来六宫格，哦，也就是 NB、QOQ 库存那么多，对对对，投信为什么一路买那么凶啊？不啦，可能刚开始的时候他认为说高殖利率啦，哦，但投息下去之后，对，人保啦、音乐打弄比较一堆啦，高殖利率啦，但是没有仔细哦。想清楚，股价最后还是反映你的景气 ，QOQ 啊、哦、也是会衰退的啊、哦。再过来，航空双雄的话，其实它华航已经卖了一阵子啊，结果今天呢、啊，这个外资一买航空双雄，全部都救起来。为什么？你不要忘了哈、哦，我们讲过5月10号，航空双雄呢，飞大陆的空运是涨30%啊，嗯，是涨30%啊。那因为现在上海6月1号全面解封了、啊，所以呢。又是一个出货潮，所以等于航空双雄它第二季的 QOQ 应该会增加。那再讲下一季，就第三季，第三季因为是传统的旺季 ，Q 而且有可能陈时中会宣布边境解封，就在第三季了。嗯，好，所以呢，航空双雄第三季的 QOQ 还会成长。连续两季的 QOQ 是成长，啊，你得改变干嘞？那是不对的。那我们现在是不是应该跟投信反着做？比如航空股现在可不可以买？啊，航空一定买。我告诉你，现在最强的股票就是 QOQ 一季成长，就第二季比第一季好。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华航和长荣航，哪一档好？哎、欸，以目前来讲的话，哈、啊，我觉得长荣航是比较有想象空间。来，长荣航。对，长荣航比较有想象空间。为什么？因为边境解封的话，它客运是比较强的。哦。客运比较强。但是呢，不是啦，我们现在回到股价了，股价华航比较低，其实它 EPS 两个今年都差不多。但华航收在26.4，哎，对，华航今年26嘛，哦，长荣航33块，对对，所以差距比较大，应该是说哈、哦，就基本面我承认长荣航比较好，但是股价那很难讲，股价也许华航的这个空间是存在的。好，所以可以买航空股吗？我们也来投一下票。各位怎么看航空股？请举牌。上一阶段我们问了，如果海运和航空，你选谁？那这个阶段我们来问，那航空到底可不可以买？我们看到4票圈。紧接着你来关心的是
华新，华新在这样好好谈一谈。上个阶段我们曾经针对华新的筹码分析，很有可能交加出手了，很有可能主力抄底了。那为什么华新会这么凌厉？一方面是他现在已经搭上了电动车，另外一方面在今天又有一个消息是他要出售美国太阳能子公司，而出售的金额呢，很有可能就是要砸在电动车，特别是在电池的部分。没错，其实公司要转型，像那个太阳能，娟姐，太阳能到底有什么产业前景？基本上它没什么产业前景的，所以呢，就美国的那个公司处分掉，然后预注那个 EPS 差不多2.48元。那华新本来是做不锈钢的，其实不锈钢的原料叫做镍，但是后来他发觉这个镍哦，不是只能做什么？镍不是说只能做不锈钢哎，他如果把它精炼之后，它可以做成高冰镍。那高冰镍它是硫酸镍的原料，这硫酸镍可以干嘛？它可以拿来做电动车的电池啊。什么叫高冰镍、啊？基本上就是其实它就是镍啦，只是它就是镍，它就是镍，是用红土。红土去提炼的，提炼那对纯度比较高，那纯度比较高的话，就可以做成硫酸镍，那可以弄到电池上，也就是其实就是纯度的问题而已。哦，对，没错。那据说成本低嘛？对，成本也很低，红土镍、红土镍成本便宜嘛，所以就是就这个部分。那当然就这部分的话，其实公司转型，那公司转型的话，其实说真的、也不止华新在转型哦，鸿海它也在转型啊。那鸿海，娟姐记不记得那个前几天是不是有说那个鸿海退什么群创的股东会，还有融创的股东会，对不对？是。你觉得群创现在跌到13块，这个面板到底前景到底什么地方？说真的，看不出来。那看不出来，那怎么办？那看不出来，干脆资源整合一下，往什么？往电动车集中。对，往电动车集中。因为你就鸿海，但鸿海我们过去都知道什么，都说哎，它是做什么什么消费性产品嘛。那消费性产品的话，其实你从这部分来看，你就非常清楚了。这鸿海的一些产品，比如说，所以华新跟鸿海现在都要集中火力来做电动车。对，比如说像什么手机啊，或者说笔电，这个都是成熟的产业的。这个。都没有成长性，然后伺服器有啦，有成长性的，不过呢，10%。但是你跟这个电动车、电子零件来比的话，你会发觉这个是20%以上，20%的成长。对，20%以上。所以呢，所以我与其在那边获什么获那个没成长的，倒不如我把资源集中在什么资源，我就集中在那个电动车部分。而且呢，鸿海其实电动车哦，它目标是全球市占率5%，对不对？那全球市占率5%的话，其实它是什么？它全球布局哦，当然比较可惜。据说它现在打国际杯。对，国际杯，当然比较可惜是中国的部分啦。它在中国投资，一直踢到铁板了。你像这个2008年，就是娟姐，其实那时候鸿海很气比亚迪哦，因为比亚迪偷他的技术，挖他的人嘛，对不对？然后呢，巴菲特又去投资，巴菲特投资他，巴菲特有一次股东会还开比亚迪的电动车，哎，对。但是你知道那个时候，其实鸿海那个郭董很生气，因为研究员有去比亚迪拜访过，那个电动车啊，用手摸一下，你知道发生什么事吗？那差你知哦，电动车竟然那差的品质那么差，巴菲特又投资他，所以那时候郭董很气。然后再来呢，在2013年的时候，郭台铭曾经骂过巴菲特，对哈，对，是因为他的敌人做了电动车之后，郭台铭那时候下定决心，我也要做。对，对，没错。然后2013年的话，又去什么？又争取代工特斯拉嘛，但特斯拉失败，对，失败。然后他投资小鹏，对，父亲失败，也失败。然后呢，这个拜腾，基本上坐车坐不出来，也失败，也退出。所以他在中国频频踢到铁板。对，就是。但他现在目标放在美国。中国基本上自有品牌踢到铁板，他只有打进特斯拉的供应链啊。那美国的部分，但美国目前做的还不错，比如说像这个 Fisker， 其实 Fisker 他原来自己，因为他是新创车厂，他原来自己就有一台车设计好的叫 Ocean。其实 Ocean 你不要看他那个尿泊量呢，他现在预购量基本上有4万台哦，4万台等着谁来做？等着鸿海来帮他做哦。而且鸿海的 MH 跟那个 Fisker 又合作一台什么？而且又合作一台叫那个 Ocean 那个 Pier 的部分哦。Pier 就 Pier 这台车啊，他那时候以那个 Fisker 这么预估，就是我如果说美国补贴。然后呢，美国补贴的话，其实我这台车可能只要什么，只要2.99万美金，娟姐，2.99万美金差不多合台币89万，对不对？这个价钱是很有竞争力的哦。为什么 ？Toyota 在台湾刚推出一台 BZ4X， 那一台售价是159万9，所以呢，所以代表什么？代表说我这个 Fisker 的这个价钱只要 Toyota 的差不多60%而已嘛，经过补贴至少只要60%，所以呢，所以基本上是有竞争力的。而且它还有两台高级车款。就是那种那个，你说 Fisker 啊？对 ，Fisker， 它有两台高级车，目前还没有推出来，是那个詹姆斯庞德，就007詹姆斯庞德御用设计那个跑车那个。真的假的？后面你就知道了嘛。
所以的，所以不要设计007詹姆斯庞德那台车的设计师有帮菲斯克设计两台跑两台高阶车，挣$1,000,000的，后面基本上$100,000的，后面基本上他会推出来，所以这个这台公司基本上没有太差。好，他还投资一家公司 Loston， 除了菲斯克，对，就 Loston， Loston， 对 ，Loston 这家基本上是做什么？做皮卡的，那这个皮卡基本上就是工作车，然后这台车基本上四轮传动嘛，而且呢，而且它号称什么？号称说我车上的电。不管说你是你要出去工作，比如说工具机啊，你工具机你就可以接什么？可以接我这台车的电，或者说你去摆摊的话，你那个电也可以用我这一台的。那他买这个2226的厂，基本上主要是干嘛？主要就是他要接后面有可能就是要接苹果单的、啊，就这个部分。所以美国做的不错，那不止美国，台湾现在在全台湾、泰国也做的不错。其实泰国他跟什么？他跟那个国家石油集团 PTT。其实泰国的目标是这样啊，2030年它有30%基本上电动车，但是它不会坐车啊，不会坐车怎么办？跟鸿海的 MH 这个地方鸿华先来做合作，所以而且那个不是有一台 Model C 吗？哦 ，Model C 那一台基本上在泰国有得奖哎，所以也就是就泰国跟台湾的部分，基本上是有机会的。好，那在欧洲它主要是要用做车用半导体，对 ，Stellantis 这一台。在中东呢是找有钱人沙特阿拉伯的主权基金一起合作，对。然后在印尼呢，它是跟 Google 还有印尼投资部政府机关来合作。在墨西哥呢，它有做电动车的相关零组件，主要是要替特斯拉制造零组件，所以它现在是全球布局电动车啊。对，因为它不像特斯拉，它只要5%就好嘛，因为这个市场实在太大了，5%基本上就吃不完的啦。现在是全球布局电动车啊，对，因为它不像特斯拉，它只要5%就好嘛，因为这个市场实在太大了，5%基本上就吃不完的啦。哦，他说他要抢到全球5%市占率。对，那我们来看他的企图心有没有反映在股价上？这是大价给板题吗？基本上，鸿海今年说实在，大家都说很温，好不容易发动了，终于轮到他了，股价在今天创下今年新高。对啊。昨天还在担心大盘它会不会破底什么的，娟姐，鸿海已经莫名其妙从100块这边涨到110嘞，它涨10%，大盘还没有怎么样，它已经涨10%嘞，而且不仅，但是我说实在，它今年几乎都没有动，对，都没有动，所以现在到最近才发动，现在可能要动了，为什么？我们刚刚是不是讲到 Model C 对不对？Model C 其实这个十月啊，基本上要开放预购了。这台车基本上是很 OK 的，因为如果说我们看股票的话，因为像我们来看鸿海2317的鸿海，我们今天好好来看一下鸿海哈，因为好不容易动了，这些短价给板题嘛，我们稍微缩小一点啊，我们来看一下鸿海呢，其实它整理也非常久啊，所以这种缩小 K 线来看，它几乎是股本1380亿会动了。如果说这么大股本会动的，一定是从去年下半年。好，一路在这里整理到现在，对哦，经历几年啊，对哦，终于要动了吗？对，我认为终于要动了，因为股票要动，基本上你一定要有想象空间。你若讲，起码跟那苹果手机我来讲，还没惊，没事惊啦，苹果手机没事惊，没事惊。对啊，就是你现在要，人家一定要看说，我后面的梦是什么东西？那梦是什么东西的话，你有 Model T 是不是那个在南部推那个电动巴士的，对不对？你现在又有 Model C， 后面又有什么？又有轿车的部分。但是问题，它股本这么大，它有办法持续续航吗？它会不会涨一天又要休息好久？涨一天有可能休息好久，它可能会涨得稍微慢一点。所以如果稍微涨得慢一点的话，那你要找比较小只的嘛，但是同题材的嘛。因为如果说一个题材在动的话，不会只涨一只股票啦，像我们刚刚看的六公分，对不对？哪一档比较小会涨得比较多？如果说是 Model C 这题材的话，我认为你可以看跟它一样的裕隆，因为鸿华先进就是鸿海51%嘛，裕隆49%嘛。但是鸿海的股本1380亿嘛，裕隆股本就100亿而已嘛。所以小非常多，所以如果说车子卖得好的话，裕隆后面会很多。而且如果说我们就筹码来看的话，裕隆光现形来看，它今天这个下降轨已经突穿，它是多方股票，外资最近也在买，大主比在升，这个是真枪实弹在买的。那再买什么？它目前43块，它第一季，娟姐，它第一季 EPS 是2.12，内外皆美，就是有本业 OK， 然后呢业外也赚钱，第一季就2.12，单季新高啊。第一季就2.12，我后面还有3季没算呢，所以本益目前是低的。然后呢 ，Model C 首发厂商，电动车，说真的，我认为如果它这个价钱呢，基本上一定不会太贵了。那不会太贵的话，跟那个什么 Toyota 比起来，一定很便宜，比较便宜。所以呢，这个车是具有想象空间的。好，既然说到车啊，说到电动车，我们回来看台股今天最重要，最近的汽车相关零组件概念股非常夯。
可能搭上了中国汽车下乡的政策利多，所以最近呢，哇，小白在里头穷来穷去哈，成了当冲的主要标的。耿鼎、TVC 在今天爆量收黑，是不是已经提出警讯？所以虽然电动车仍然是非常夯的题材，不过云翔筹码有点乱了，会不会？对，你可以看到，就是说，其实最近这些跟车搭上边的这个当冲比竟然达到70%，也就是说，基本上每天都是冲冲的。那其实刚就是提到，就是耿鼎跟 TVC， 哎，这个涨幅都已经最近两周涨幅就已经大概50%。那其实真的讲起来，因为跟这个那个车那个大陆的这个下乡政策有没有关联？其实耿鼎跟 TVC 是做什么 ？AM 就是做所谓的这个后续的维修，跟中古车比较有关系啊。因为你碰撞必须要钣金干嘛？所以它是销北美。所以这是亚修对摆了。对对对，所以这个基本上我觉得说跟下乡的关系也不大。不大。对，那以这里面来讲，你会发现说，哎，确实啦，就是说跟车用真的比较有关系。我觉得像车王店。确实跟这个，但他们当初这么高怎么办？这些都是我们整理昨天当冲超过70%，而且有量的股票。我觉得说以敢冲冲的人来讲，其实当冲我觉得是还好了，你觉得还好啊？对，当然因为基本上就是大家的热度还在这里，没有问题啊。所以你反而不担心当冲？对对。那如果不担心当冲，车电股能不能买？车电股绝对可以买。可是车电股我觉得不用来当冲了，因为像我自己来讲，今年我几乎把80%资金全部是往车电走，80%都往车电走。对对对，往车电走，因为我自己看好。那现在你看好谁？以这里面来讲，我觉得说你可以看，就是说总体来讲，上次我有讲过电影嘛，对不对？电影那时候大概在23块左右，那基本上你可以发现说，大盘是跌的，大概离那个位置点大概500点，可是它基本上还涨10几%，原因在于说，对，因为它的未来性很好，电动车未来性很好，再加上一个什么？最主要是它的一个股价是偏低的。那问题是，离上次我们6251，我们敲日 K 线来看，离上次云翔推荐已经涨一波了，大概那怎么办？对，那时候你是在这里讲的，对对对，现在已经涨一段了，怎么办呢？所以我觉得说可以找说一样就是刚有发动的一些股票，刚发动。所以我们回过刚那一张来讲，你说我们再回到工对，在这里面呢、一样我会找比较偏低基期、低价的刚发动。我觉得我会去看广宇这一支。好，来二三。那为什么要看广宇这一支呢？就是说刚中鼎刚好也提到嘛，鸿海这个事件来讲，因为鸿海从这个五月到现在来讲也喷了一波嘛，很难得，就1000多也会喷。那最主要广宇是他的一个类似一个他的儿子嘛，因为占有他25%。那基本上这一辆是他的电动巴士已经开始产。那电动巴士里面广宇是做他的高压线束跟所谓的一个。相关的一些线束的一个供应，那其实最重要还不是这一个啊，因为以鸿海的野心很大嘛，刚刚讲说世界工厂打国际杯，所以他打国际杯以后，他的出货零组件已经增加嘛，那以这样来讲，就是说他刚讲的这个 Lostone 的这个厂已经被他买下来，想象空间很大，除了这个皮卡之外，会不会一些苹果的单子也很难讲了，因为我在北美已经有厂以后，只要美国需要代工，我都可以做，所以这样的话就是说。这个广宇来讲，它是 PCB， 主要它已经开始做所谓电动车的一些高阶的一些 PCB， 所以我认为说以这样子来讲，它自己今年就估说我的毛利可能因此会增加30%，增加30%，对，增加30%，因为电动车以后毛利把它提上来，去年一片，所以去年一片是1.8毛7，对，所以我觉得说今年因为鸿海这样喂它这个奶，基本上我觉得说它可能。今年的营收会增加。那云翔帮我们来看一下技术面，2328的广宇。那技术面来讲，我就会跟它跟鸿海来做一个比较。那鸿海你可以看，就是说刚有提到，就是说它最近应该是说大概近8个月，它光在5月份就把它创过去了。那这个5月份基本上外资我已经算过，外资大概连续买超买了7万张，买鸿海，光鸿海7万张。可是以这个广宇来讲，你会发现说，这个外资才买第一天。那这个位置来讲，就是说离这个8个多月来讲的一个高点来讲，距离还很远呢，还43块多，所以我就说，这个机会还蛮大，因为对他们两支来讲，都是跟所谓的一个指数来讲都是逆势的。好，所以可以留意洪家军里头的广宇。紧接着要提醒观众朋友，如果你是果粉的话。开发者大会又来了，而且发了邀请函。那么每一次苹果发邀请函，我们都会从邀请函里头去找蛛丝马迹。哎呀，今年它到底要主推什么呢？所以我们来看到底今年会不会有新品呢？苹果
邀请函发出了，6月6号即将要举行开发者大会，台湾时间是6月7号凌晨1点。过去的邀请函都会有一颗被咬了一口的苹果，可是这一次没有看到，这一次很奇怪哦，看到五张脸，五个不同颜色，而且娟姐你注意看哦，刚开始我还没有注意到，后来我发现中间这个怪怪的，这是什么？原来是眼镜啊！所以五张脸里头只有中间这个脸有戴眼镜，有戴眼镜，其他四个没有戴。那从这个邀请函当中，当然是不是代表五个不同的产品，还是作业系统？还而且甚至从这张人脸看得出来，是不是苹果眼镜要出来了？哎，会不会很有这个可能性哦？呼之欲出，呼之欲出。所以五张侧脸对应 iOS 16、iPad、TVOS、MacOS 还有 WatchOS， 对不对？所以是不是预告眼镜要出来了？更重要的是 ROS， 这个就是眼镜会运用的这个作业系统。那这个眼镜呢，实际上我们发现说它有14个镜头。就它有装的14个镜头啊，那所以应该有所谓的眼球辨识跟手势辨识。那当你戴上这个眼镜，你看到它现在在走路，对不对？所以戴上眼镜，我们所看到街景是长这样，是吧？对，街景就长这样。你看哦，它就它一戴上去以后，比如说你要查，它就告诉你温度啦，甚至你在走的时候，你在路上在走的时候，你看用手势有没有，直接就可以切换，用手势就可以挥了，用手势就可以挥。然后你打开这个耳机戴上去，这个在找 Google Map 的时候很方便，很方便。而且你一戴上耳机呢，他马上问你说：“你要听什么音乐呢？你要不要听音乐呢？你要过马路的时候，他还提醒你说：‘有车靠近。’其实戴上眼镜这样就很方便，你也不用变成低头族。那如果说你今天把这个眼镜跟你的这个笔电呢连接上去以后，整个这个荧幕的这个画面呢就大幅度延伸就不用再用投影机，还买那个大电视哦，它非常非常方便，然后用手势就可以辨识了。好，所以新的一个应用。对，今天新闻大家焦点除了在苹果的开发者大会之外呢，还谈到了苹果正启动去中化。苹果的去中化其实也不是一天两天了，但是现在越来越积极，甚至于在库克和越南总统见面之后呢，似乎已经锁定了新的iPhone 重镇就要放在哪里。我们再回到新闻来看，下一个让库克锁定的是越南，据说将来的 iPhone 很有可能都是 Made in 越南。当然这一次我们发现一个很重要的关键，就是他开始把一些中国的厂商把它去掉了，尤其是这个京东方在 OLED 面板这个部分，他竟然把它排除，把京东方给排除了，甚至连相机模组的文泰也把它排除了。可是大家别忘了，之前文泰为了切进苹果的供应链，曾经想办法并了安视，甚至拿下了欧菲光的镜头的业务部门。可这一次为什么被排除？据说因为现在这个我们看到显示器的成本最高，占了20%，相机模组又占了17.6%，而 iPhone 14这个前置的镜头的部分，还有自动对焦，听说成本是更高的，成本是更高的，所以会不会成本其中是一个问题？但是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立讯，我们要看一下立讯这里，因为他们说在跟那个高管，立讯的高管在他们在电话会议的时候，他讲说我们那个客户啊，就是担心说那个停电的问题，还有疫情的问题，封城啊，那个客户是谁？他没有说嘛，这个特别的客户是谁？那就是苹果，不然还有谁？所以苹果因为大陆的电力问题已经不断封城，所以这个不确定性的要把它的根据地往外扩。所以你看，他说有些客户啊，有些客户就是谁，就不，而且苹果都去考察了，还有些客户不就苹果。那现在苹果选越南做最主要的将来的 iPhone 组装基地，对，其实很多厂商早就去了，不是吗？像立讯在越南本来就没错，没错哦，不止立讯呐，好像三星，你看有一个很重要的数字哦。苹果选越南做最主要的将来的 iPhone 组装基地，对，其实很多厂商早就去了，不是吗？像立讯在越南本来就没错，没错哦，不止立讯好像三星，你看有一个很重要的数字哦，过去其实深圳一直是非常重要的电子出口哦，越南当然都只有差领先一点点，红色这个是越南，
可是我们看到最近哦，越南大幅度的领先了，$347亿，相较于深圳的188亿，接近189亿，是大幅度的领先。而且大家不要觉得说它出口什么纺织啊、布啊、衣服，不是哦，不是哦，手机哦、零部件哦、电子产品哦。所以这个部分已经大跃进了。其实苹果的 AirPods 全部都是在越南做的。没错，刚才我们看到那个其实就越南。其实都是越南。那个 i 可能连 iPhone 到越南的。那现在将来可能 iPhone 的组装也会放在越南。也会到越南，因为他们那个苹果已经去那边参观了，还说你们这个宿舍怎么样，空调怎么样？那不就是要去那里做了吗？好，那当然，过去刚才娟姐你又讲到说，不是已经有除了苹果已经有一些已经过去，就像三星，他在北宁城做了一个三星城。哦，你看他那边很早就去了，很早就去北越180亿美金，然后200多家本土的供应商哦，还有11万名员工在这个地方。那这个三星城呢，我跟大家讲，当地人的平均的年所得是5000美金，可是越南的平均所得是2700美金，这是 double 大一倍。好，我再讲一个更好玩的，这个农妇呢，他就在三星城这边呢，他就是提供这个宿舍租给一些来办公的啦，来出差的啦。还有那种卖零食，我们叫小蜜蜂，有没有？就卖一些干嘛点哈？干嘛点这样？你知道年收入多少吗？200万，200万台币，就在就彩虹潭啊。那以越南的物价，我刚才讲，越南的平均年所得是2700美金诶，所以三星过去贡献多大？那也因为这样子哦，尤其是中美贸易战啊、疫情这些，哇，蜂拥而入啊。中国也好啊，日本也好，中资也好，日资也好，都冲进去开始买房子。你看海防这边的土地已经涨了15%了，还有河内的公寓哦，也涨哦，也大涨9%到12%。胡志明也涨了10%。更夸张的是，市区胡志明市区这个钻石地段，一坪多少钱？1300万台币。真的假的？操！哇！那不是要直逼香港吗？所以它是，这要比台北市的豪宅，比那个还贵耶，那个地差宝哦。多了4倍啊！哦，就地保了。哦，对，多了4倍、啊。这个蛮匪夷所思，胡志明钻石地段，很可怕，很可怕。豪宅竟然1300万，比1300万拉到1300万。要知道，其实不只是三星很早就去了，现在陆陆续续很多的电子供应商都要到越南去。那我们回来看瓶盖股。好，那基本上因为那个我这里的选的瓶盖股是投信啊，可是那个。刚圈钱，你不是说啊，投信怎样啊？这个有没有？但是现在变反指标了。不一定啊。但我觉得哈，一些大的股票，它很早一直在布局，应该是可能有这种可能性。可是这些是它最近开始进场，最近买的，最近才开始哈。那最近才开始进场，我相信还没有套牢的一个问题哦。所以你看，像散热的旗宏啊，或者是精彩啊，那你选谁呢？顺德啊，其实这里面因为鸿海刚才讲很多了哈。其实这里面哦，我特别想要讲一下这个臻鼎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臻鼎的部分。好，你看哦，很特别哦。其实臻鼎在这一路跟大盘做一个对比来讲，几乎要创新高。它的线图是最漂亮的，差5毛钱就要创新高。对，它根本没有所谓的什么破底啦，什么跌升反弹。那当然，我们看一下投信好了哈。好，看一下投信的筹码。对。臻鼎的技术线型很漂亮，真的很漂亮，而且。刚才你说投信是反指标，这一档的投信应该会跳出来说，哦，我们不是哦，你看哦，他买就涨哦，他买，然后他买就涨，他买就涨，所以我觉得未来在鸿海族群的带动下，这个应该是有机会。好，台湾的苹果之后，紧接着你来关心的是全球粮食危机又再添新的柴火，谁添了新的柴火呢？粮食危机本来就已经很严重了，想不到现在竟然。又有印度再补一枪啊！印度之前已经不让小麦出口了，现在他说连糖都不能出口。观众朋友，你不要小看印度的糖哦，印度的糖甚至会影响到印度的大选啊。对，现在喝咖啡哈，糖啊少加一点，糖很贵啊啊！今天这个消息出来哈，环泰因为食品股里面跟糖最有关系是它大涨了将近6%啊。那马来西亚禁止鸡肉出口。奇翔 KY 是在东南亚养鸡的啦，哈，今天也大涨。那这些原物料都表现不错，但是我们来看一下，哈，印度哈现在宣布啊，禁止这个糖出口，它有一个配额，一年呐大概可能出口只有1000万吨。结果印度是全球最大的糖生产国，然后仅次于巴西是第二大的糖的出口国，所以马上你看糖价就涨了，期货。
欸，其实哈，我们观众哦，我们每天都在跟糖有关系的这个餐饮，但是你都不知道这三年其实糖价安尼起呢，涨了85%，85%，哦，这个影响很大。但是呢，说到了这个印度哦，大家不知道糖啊，在印度不是经济农作物而已哦，它还影响到政治。那全球最大型的选举就印度的选举嘛，你看它怎么影响？为什么？因为种那个甘蔗的蔗农啊，一共有5000万，然后制糖的工人100万，哇，那都是票，有525家的制糖的工厂票仓啊，你看一下多么可怕哦！国会哈，国会大概545个席位了哈，大概超过这个20%，是从这个什么制糖的选区选出来。那这个制糖的选区供应全印度60%的制糖，好，然后这里面有一个哈，印度第二大的甘蔗种植州哈，马哈拉斯内特拉邦哦，它有超过6位的政客拥有制糖的糖厂，都糖的老板呐，糖老板呐，哦，183家工厂里头，有101个老板选过州长或者国家主席。对呀，所以在印度，你不要以为糖是一般的农作物。不是一般的经济作物，它同时不只是一般的经济作物，它同时也是政治农作物。因为甘蔗的价格会影响到超过在国会席次里头545席里头超过150席的走向。那有人说，为什么这一次那个莫迪哈宣布那个糖的这个出口的限制？其实他很不得已，因为他寻求连任呐。那寻求连任的时候，他要不要这些蔗糖啊、这个农民啊、工人的票？当然啦，啊，所以他就要保护啊。当然，这个就会造成什么样的？现在哇，不得了，全球的粮食危机，你来看这个都吓一跳。黄豆10年新高，小麦14年新高，玉米呢10年的高点，然后棕榈油比上次的高点多了1倍。再过来，全球大卡粮哦，感觉印度也要保护食品了。大卡粮，欸，对呀，啊，就是粮食保护主义啊。大家拢安尼啊，因为现在我也不出口，你也不出口，我也不想卖给你，你也不想卖给我。因为现在全世界的通膨都上来，所以这个粮食甚至都影响到国内它政局的安定嘛，哈，哦。所以你看，一共有22国啦，哦，都限制他们的粮食出口。40项的产品，这个当然我们不一讲，我们就不一念了啊。对，不得了，这个我们每小麦有9个国家就不让人家出口了，食用有8个国家，玉米有2个国家，稻米有1个国家，黄豆1个国家，那他们分别限制了这么多的产品啊，所以现在是粮食保护主义兴盛的时代。但是大家一定观众会讲，哎，拢哪个国家？我台湾 OK 啊。我告诉你，鸡排你喜欢，大家都喜欢吃鸡排哈，鸡排现在涨到80块了。对啊，一片啊。哎，这个刚开始涨啊，未来会不会继续涨我不知道，但是你看到，哦，塑胶袋啦、纸袋啦、调味料、面粉啊、食用油啊，通通都涨，最严重的是鸡肉，哎，涨50%到60%，这样的涨法难怪鸡排会涨，从70块变80块。但是鸡排店的老板是这么说的，他说70块变80块，我没给谈哦，我其实他们撑，你是要跟我这个起价哦，撑得很辛苦，嗯，然后大家会问哦，啊，鸡肉一口气涨50-60%，那养鸡的鸡农不是赚最多？鸡农工玩弄啊，我也没赚，鸡农也玩弄，哎，他也没赚，因为听说他们的饲料也涨很多，哦，对，也就是说，对鸡农或者猪农来讲，饲料的成本就是你的最重要的成本之一。如果鸡农，我们把所有的鸡农算下来，一年500万只土鸡。用现在涨价的饲料去计算的话，他们的成本增加2亿耶。对呀，啊，分摊啊。所以你看哦，这个白肉鸡哈，哦，这个全台湾呐，啊，这个今年以来白肉鸡的价格一公斤是60.88，你可以看涨幅相当大，涨幅相当大，你以为基隆赚到吗？基隆公哦，啊，黄小玉涨，所以饲料涨，我的成本增加，猪农还赔钱呢。他说他们一头猪要亏几千块。对，因为这个猪价也不可能永远涨，万一跌下来它就赔了。好，所以我们得到了一个逻辑，在原物料，不管是农粮还是原物料，有低价库存者就是王道。对，哦，但是呢，我们回来那个六公格看股价，我们想一想，哦，那到底啊，连那个鸡农、猪农都喊冤，到底谁赚走？谁赚走？我告诉你，运输的赚走。啊，运输赚走了。对，运输赚走。哦，所以啊，我们看一下2617的台行啊，哦，当然今天的散装轮只有它涨，为什么涨？因为刚才我有讲到，
QOQ 的观念，散装轮的运价哈，现在第二季还没有结束，但目前第二季比第一季大概运价平均多了20%，但固定成本差不多啊，顶多是变动成本是油价那个部分的、啊，其他运价上来以后你会涨很多，所以呢，台航今年把本业跟业外，业外就是它有阳明的股息收入，它 EPS 会5-6块，会5-6块，但是呢 ，QOQ 也增加，但是股价呢并没有涨。再过我们看一档啊、哦，就今天法说会龙头的2606的裕民、哦，裕民来，那裕民哈、哦，因为散装轮哈其实很赚，但是呢，法人哦进进出出进进出，搞个歹都不上上。裕民的话，现货比重70%，所以它第一季的 EPS 1块，第二季之后的 QOQ 呢会上来，第三季的 QOQ 继续成长，也就是说，散装轮会连续两季的 QOQ 是成长的。但是股价都没动啊、哦，所以我觉得这个散装轮是最被低估的哦，连货柜三雄 QOQ、哦、都不可能啊有这么大的速度哦，所以散装是被低估了、欸，对，被低估了，所以啊，我觉得不要被那个法人啊这边进进出出给迷惑掉了。在这一波不管是粮食还是原物料保护主义兴盛的情况之下所引动的涨价潮，刚刚蔡总说，谁是赢家？散装是赢家，好，他们赚最多，还有谁是赢家？你有低价库存的也是赢家。对，这一波不管是粮食还是原物料保护主义兴盛的情况之下所引动的涨价潮，刚刚蔡总说，谁是赢家？散装是赢家，好，他们赚最多，还有谁是赢家？你有低价库存的也是赢家。对，当然没想到原物料一直涨了哈，我们就举一个例子哦，日本不锈钢哦，它这个大的公司，它的这个镍系的这个涨幅呢，创下了2007年以来的最大的一个涨幅，也就是镍价，虽然最近一个拉回，但整体哈，你的库存够多，而且趋势价往上的话，其实你是赚很多。我觉得这个部分呢、啊，也有可能哈、哦，第二季的财报会比第一季财报更好，因为第一季呢很多的不锈钢呢、啊，因为的这个，所以今天华兴也在反映这件事。对，华兴的反应，或者我们说通路商最敏感就是2031的新光钢啊、哦，观众也可以看一下啊、哦，新光钢。其实呢我们看 K 线，股价是没有动啊、哦，因为上一波啊，这个因为第一季的状况没有那么好，所以股价有做了一个很大段的回档。但是现在掌握的就第二季、第三季之后进入了旺季，他们的 QOQ 开始会成长，但股价是在地板，好、哦，那这个有几个库存的。